它就有做一个充气的动作。那枕头的部分也是一样，我们一样顺时针把它旋开。那静待我们的三至五分钟，这个床垫就会完成一个充气的一个动作。嗯，它的空气会自己在吸入。吸入。嗯嗯嗯嗯。你曾经睡台北那个地下道哈，用报纸纸板这睡了五天四夜，但是如果有这种充气床的话，是非常给眼睛一个保暖非常好的一个装备。双宝就这样子感觉。对啊。就是这样。对啊对啊。刚刚这样。是。好，那群到这边我们就把它关闭，这个气就不会跑走。